刚刚接到一个用户报修，说他们家的洗衣机坏掉了，我们去看一看是怎样的情况来着。已经到达用户家，用户反馈洗衣机运行的时候噪音有点大，让我们维修一下。我们直接拆机看一下具体是什么原因。检查发现是滚筒的轴承损坏了，只需要更换一个新的轴承就可以了。先清理一下残留的润滑油，再涂上新的润滑油，然后装上新的轴承就可以。好了，维修完成。接下来我们装机复原测试一下。好了，开机测试一下。好的，没有问题，搞定收工。这台洗衣机已经给它维修好了，经过检查发现呢是它洗衣机噪音大，因为轴承坏掉引起的。我们给它更换了一个新的轴承，就可以正常使用。好，我们去看下一家。